爱笑不分淡，春雨漫漫，笑呵呵的浪漫，我只给你一半，爱笑不分淡。谢谢您，谢谢您。快喝，快吐了。哎，还有一瓶是吗？来，十升一抽吧。十升一抽，抽中之外还得抽奖，真是了不起了。他还会抽奖，反正这个你是不是别赔我是吧？这个是013249幺。零加三二四九幺啊，来013249幺零幺啊，零加三二四九幺啊，对啊。真的没有吗？有那个上一瓶酒的那个是啊，你没有一个汉，没有一个汉，又高兴了。你讲究喝了是吧？还喝呀？别喝啊！来了是吗？来，管饭管饭喝酒时注意身体啊！喝酒。这位是怎的？是吧？真的吗？这是怎的啊？哦，这样大哥，你们两位怎么赢吗？别赢啊！啊，491，差一个数，就差一个数。哎呀，我再说一遍啊！再说一遍，013249幺，不能骗人了。真的是上你了，这回啊！啊，真的是你，你能喝得了吗？要是你分我一半吗？哎呦，很漂亮！哎，这既然是那个少女，是亲一个是吧？阳光照照，哎，对。哎，不是，所有人不知道，咱们上联非常有文化性的啊！天增岁月娘增寿，下联呢，就祝各位都能够充满乾坤爹满门。然后横批是 Money Go My House， 希望各位都能够招财进宝。这首歌叫做《大喜兆招财福》。咱们现在一起来个飞吻，献给2007年你们最爱的人，好不好？好。好，1、2、3。啊，献给人太酷了哈。对，也同样祝大家能够2007年能够身体快乐啊，然后回家快乐，然后身体快乐，走得快乐。啊，对，我觉得这样，大家不知道我们王文博吧，来天津，他特别喜欢天津。尤其呢喜欢天津相声，因为今天呢，我看除了那个年轻人之外吧，还有很多那个中年的朋友。然后呢，王文博这个人呢，特别喜欢马志明，是吧？啊，来听我们天津相声，看吧，大家听像不像啊？对，天津相声是吧？那个，你看我来那边，啊，大家听过纠纷吗？啊，纠纷听过吗？没听过。没听过。啊，那我来了啊。哎，咱们讲咋过吧？给你妈喝热的喝。什么？没规定。男的，压我架。压你脚，不对，硬装压你嘴，叫你啥来着？麻雀子吗？麻雀，麻雀就耗子。对，没
不好蒙着，告诉你要别说这套。哎，你等会儿等会儿我套你信吗？哎，后边什么呀？这个呀，跟着我们几个后期记录来掌声鼓励一下啊！还有这个一万一的，一二三。啊，谢谢，谢谢王博，太棒了啊！啊，下面这首歌跟王博当年的相声一样，是一个悲惨的故事。这首歌每唱的时候都非常的痛苦，唱起来就是老泪纵横的，你知道吧？真是西城老树昏鸦，千年老树要发芽。为什么不说这句？这首歌真的很悲惨，大家听完之后一定会非常伤心。这首歌叫《许八八》，希望各位能喜欢。